喜欢在家看电影或者是录影的朋友们有福啦！今天要大力推荐这台亚比 T2 随身投影机，这绝对是我目前看过最好用的投影机，支援蓝牙、WiFi、NFC、HDMI 等多种连线方式。这台投影机的亮度是550ANSL， 解析度是 1080p， 最高可支援 4K， 播放出来的画质让人非常满意。这台还有一个地方是我非常喜欢，你就算不插电，它内建电池可以播放2.5小时，刚好是一部电影的长度，不用再担心没有插座无法使用。遥控器上有串流平台的快捷键，使用起来方便快速，支持多种正版串流影音 ，YouTube、迪士尼、Netflix 等。底部有1/4螺孔，可以锁在脚架上，增加投影高度。360度投影，同时也可以直射天花板，适应各种环境。内建 JBL 喇叭和杜比音效，高解析音质，就算单纯听音乐也超享受。拥有自动对焦和梯形自动矫正功能，无敌方便。自带行动手柄，除了可以方便拿了就走之外，也可以当作是调整角度的支架。投影距离为0.3米以上，满足不同的播放场所，随时体验大荧幕看电影，送礼自用都超适合。现在入手，除了价格非常优惠之外，还有14天鉴赏期跟12个月保护，大家千万不要错过这台哦。这个不错啊，这个喇叭是不错，而且这个 MV， 哦，它会直接放出来。它的喇叭蛮屌的。这个投影这样子很赞。这放在家里听歌也不错啊。看完电影了，对啊，怎么样？就是这款 Yaber T2 随身投影机真的非常好用，不管你是出去玩、去露营，或者是在家当做播放影视的工具，这都是一个很好的。它不用接电对呀，它不用接电可以播2.5个小时的电影。它超强续航2.5小时哦。它厉害的地方是它可以自动对焦，你可能用投影布，它会自己把它缩放到投影布的大小。